咱台湾嘉南地区的靠岸是哪来领严重？这个月2号开始，嘉义甲台南的水情订号已经来到干嘛式啊？就要减量送水。目前暂停一寡公共设施的维护用水，嘛会针对用水用真少的企业进行省水辅导，希望就是大家做回来去省水。嘉义市知名的喷水圆环因为靠岸欠水，即马开始暂停使用。伫街仔路顶面减少涂刷营业的夜水车嘛开始使用回收水。25号起，嘉义县市水情订号为黄色转做柑仔色，一寡用水即站开始拢爱暂停。第一阶段停止这个供水的对象包括这个喷水池啊、浇灌还有冲洗外墙以及这个街道或者是公园浇这个花草等等这些我们都会来做一些必要的这个停止供水自来水公司表示，会要求工业区的工业用水爱省7%，嘛会专案来辅导每个月用水超过1000度的非工业用户爱省10%。针对这个情况，民众虽然真烦恼，但是嘛，敢若会当配合。水没有办法做，因为你这个车子没有高压把它冲掉的话，那个灰尘会在上面。应该会先除水吧，然后就是可能会把洗菜的水拿起来，就是浇花种种嘉义市水资源回收中心表示，因一天大约有400至600吨的回收水会当提供给民众来使用，但是这个水敢若通用伫咧一寡建筑道路的清洗，也是摕来压花草，袂使接触到人体，嘛呼吁民众。目前虽然民生用水也未完全受到影响，嘛是爱尽量来省水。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